尊敬的普京总统，我的老朋友。中俄元首15号视讯会议，习近平却像是粉丝见偶像，遭到西方排挤，普丁成了北京最佳取暖对象。将访华并出席北京冬奥会开幕式，反对离间中俄的企图，我对此高度赞赏。但难不成承受不了内外交逼，习近平身体似乎出了状况。就在普丁发言时，习近平连咳了3声，这给习皇帝触眉头的画面，想当然没有出现在官媒上。看看原本两人双框画面，到了中国央视的版本，却只有普丁一个人。网友热议是不是该去核酸检测一下？见到老大哥，难免太激动。从2013年以来我们的第37次会晤。像小情人般细数每一次的会面，为了要对抗美国元首的民主国家，中国也努力拉帮结派。China is indeed, no doubt, a true democracy. 12月初邀中外人士畅谈民主，但实际参与国家却都是古巴、叙利亚等独裁国家代表。即便是俄罗斯，恐怕也没把中国当老朋友。普京他跟中共周边的国家、跟中共作对的这些国家关系呢更加热络。你比如说跟越南、跟印度，中共呢实际上他现在这个非常孤立，希望俄罗斯呢不要抛弃他。在全球反中浪潮下，北京一边放出外交战狼，一边找普丁讨拍，只是更加凸显了自己的孤立无援。3立新闻报道。